我们现在在那个录我们的那个充不了电的，首先我们要准备的东西，首先一块板，一把螺丝刀，一个贴纸，十字的螺丝刀，对吧？一张贴纸，还有一个是面贴 ，OK。然后首先第一步，然后我插线的，先把这个剥开，对，然后用镊子把这个贴纸给抠掉，把这个抠掉，然后放一边，然后这个 QC 贴撕掉，放到旁边，这个就等一下就不能用了，然后用这个螺丝刀给它拧下来，然后放一边，这个还可以用的，然后这两个里面上面有两个洞，然后把这个螺丝给拧下来，是的，然后这里给它拧下来，然后一只手按在这里，一只手按在这里，用力，用力扒开，扒开来啊，扒开，然后把这根线拔掉，把这个线拔掉，然后要把这个螺丝刀这里给它拧下来，把它拧下来。再把这个拧下来，这个东西把它拿下来，拿下来以后呢，把这个电池电源拔掉，拔掉，放好，对，然后这个板子，我们要用这个板去替换这个板，把这个板子给替换掉就行了，然后拿下来，拿下来，这个是坏的又不良的，然后我们再把这个放上去，这边有方向啊，有方向，然后插进去，一定要插到底，一定要插到底啊，然后再按住，对吧，按住了以后呢，咱们就装这个，把这个放回去，放回去，然后把这个螺丝对角螺丝锁上，